们快看，格力讯城4月活动大促来了！这波福利直接拉满了，我1分钟给你们讲清楚，让你们买家电省到底。看这款1.5匹的1级能效挂机，1699直降800块钱。这款3匹1级能效柜机，补贴后直接降到4349了，都是格力的经典爆款，这个价格咱们闭眼入。还有这款时光锦系列的1柜2挂。第2台挂机直接免单，家里多房间换空调的这个组合正合适，直接冲。另外，现在还有认筹福利，20元认筹抵货款还享受58块钱的好礼，50元套购认筹，满3件送159元的章球铁锅。关键是认筹金照样抵钱，花小钱索大福利，全场57款机型都有买赠。以旧换新至高补贴1000元，另外还有10免安装服务，远程安装呀、高空作业等10大费用全部免费。格力全程价保1整年，买贵不差价，1年可就这一次大促，福利叠加，可能省不少钱呢。近期有打算买空调的赶紧冲，好货可不等人啊！